艺术水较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咱过来讲迄天，我去找阮知己的，咱北部广播电台名主持人阿公兄，去因兜坐啦。看到因囝因头个酱杂学问够好，我紧甲学咯。讲人讲歹着出好顺有影。伊甲我引一个，讲你莫后白讲。阮即个后摆要带转来庄脚徛旗制作，徛旗。现代台语词典差无，毋过国情去编日本时代台日大词典，日本的专家来编的台语词典，人内底就有记载，就是讲考调状元才有转去徛旗制作。那现代毋着讲爱选调立法委员、选调议员，安尼才有通徛旗制作，表示着足有成就呢。毋过吼。阮斗阵的知己会咧品，我无要互品咯。我紧甲杜一句讲，啊旗仔尾毋着爱搁甲金葱绣金葱。台日大词典内底有哪有解说？就是挑花刺绣咧用的金丝线。毋过现代咱咧讲的金葱意思较无共啊，就是圣诞树裁起来，一条安尼拍箍是一輪兩輪，灯火烧落去，佫会闪闪是的反光，迄条丝线叫做金葱啦。我安尼讲，阿公兄佫甲我认第二个，吼，咱哪有通着甲伊认？我紧甲拄啊，甲拄讲哦，恁囝逐项好，毋过一项破拍。斗阵来讲哦好呢，阮囝是倒位有破拍？即句破拍，原来现代台语词典差无，毋过老辈就咧讲，解说就是欠点，就是不足的所在，就是缺点。台湾话则讲叫做破拍。阮囝是倒位有破拍？爱顶真讲，毋好甲我滚酸笑呢。我安尼读个绕的讲无啦。啊，着恁囝的破拍，就是因老爸伤过欠想。欠想即句话，原来是台日大词典内底记载。解说就是讲即个人当生，就是讲即个人吼，安尼真小气无良，躺片屎食咸咸，佮正啊讲咧无卫生。啊，有影社会都安尼讲，意思讲我来到恁遮，啊无添甲一杯茶来烧请。啊，无捧甲一盘土豆出来骗芳咧，阿公兄，你安尼敢无欠想？啊，好啦，莫讲安尼黑白转啦，来啦，后生啊，人咧学了你烟头，了你将才，紧诶3万的冠军茶传出来。我知啦，你迄3万就是兄弟万、姊弟万、天地搁再万，无毋对啦，斗阵咧咧搞讲笑。